啊，成咱就卡掉，我甲揪出来者。欢迎收看深夜车库，梦姐堂 K 啦，他牵车来，叫我们看看他车上有一些底盘有些异音，我们也要修一下，所以我们还是要交给我们陈哥。陈哥来，你这个声，对大开始检查。这是汽车才会知影。你嘛来汽车啊？因为咱底盘足侪物件。好啦，我来讲，我请来汽车，等下来你讲，行。好啦，陈哥这么两边，我这边有一听什么声？你要做物件灯库那较知，知哦。你有听到无啦？在微信啊。我们试车回来了啦，我们在车上哦是没有听到声音的，而且没阿看。等下车清起来了，才底盘拢检查一下。啊，我嘛车清起来，看嘛看到底是啥问题啊？好啦，行，开始听。陈哥好未啦？袂啊，啥问题啦？咱补甲久啊呢？伊个三架啊，三架铁头歪去啊，铁传动座迄个防尘套破去啊。防尘套嘛破去啊？伊这有啥物方法会使互伊寿命较久的无？一般咱咧斗三架的时阵吼，拢是讲做大的这个部分的螺丝先莫锁啊。啊，咱的桥接头、和尚头迄个部分会当先锁啊。等下咱全部拢斗好的时阵，车放平的所在，再把迄个三架固定螺丝锁啊。伊安尼树林较白乌白宽就对啊。对。哦。因为咱来配合伊的迄个避震器的悬度啊。啊，你若讲无照伊迄个悬度来锁按的时阵，伊的树林就注定就破的。不管你是有解开箱还是无解开箱，啊，你原厂的，这个动作拢爱做。原厂嘛爱做就对啊啦。共款啊，迄种共款啊。哦。安尼，人客啊，我来讲，有听到无？阮先跟你讲啊，啊，你若要改吼，改好害就是安尼改，你知道？啊，你若要寿命较久吼，啊，像陈哥咧讲，知无？等，莫用迄啦。啊，这毋是拢爱喊的吗？袂使啦。喂。你这爱螺丝抛掉，爱用这个无？这啥物件？这就是专门咧逼咱和尚头的迄个特工。啊，这土法炼钢，无你敢若用特工的喊落就好啊。袂当啦，你若真正喊袂了，这去用人跑啊！你讲。你在干嘛？起声，是声音啊。朋友，我跟你讲，我处理好啊。我来问下陈哥，伊到底换啥物件？陈哥，伊是换啥货？像这三架啊。这是。这头前的。这头前三架啊。嘿，下三脚这。86这只伊有分直的甲弯的。弯迄支是铁头无破，啊，这个较严重，伊的规个拢铁头这个部分拢走去啊。伊照你讲，这个爱自中嘛，伊即摆起一边尔。啊，而且歹去吼，伊会导致伊的
在那食冷，很多人可能弯弯，啊嘛有声，底盘的声呢。啊，如果可能换这侪物件，迄种有关联的对吧？有关的，因为你一个派去的时阵，假设讲咱3个施力点，底盘的部分，伊一个派去你无甲处理，变成讲伊迄个施力点变成剩迄2个你支撑，2个你支撑的时阵，派去这你佫无用，会变成另外迄2个嘛会足紧就派。哦，所以即马是建议讲，人客啊，可能一个派就是拢换了，拢爱随用处理啊。你们如果有汽车方面啊，要维修的方面哦，有问题或者是想修，来找我们陈哥会帮你一一的解答，或者是维修检查。Hello， 今天到这里啊，记得帮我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深夜车库，我们下次见，拜。